诸佛菩萨化现在世间，跟一切众生和光同尘。啊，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他心里，他一念不住，就差别在这，一念不生，一切相不执着。啊，恒顺众生。你说黑，我也说黑；你说白，我也说白。啊，为什么呢？这样才能帮助你，才能教你。啊，不是真的有执着。啊，所以佛说得很干脆，说得很明白。啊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。啊，自性所流出来的，这是非法，这就是妙有，妙有非法。啊，能流出的自性也是非法，都不可以执着，这叫极尽。前面我们学过涅槃，涅槃的意思就是极尽，就是圆觉。啊，极尽的体，它起的作用是圆满的大觉。啊，圆满大觉就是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能。啊，这个能所也不能执着。啊，一执着就变成设法界了，不执着是一真法界。啊，是十宝庄严土，这了就是十法界。啊，严重的执着就是六道轮回。啊，总得要晓得，这个晓得明白了，常常记在心里，用这个标准来看整个宇宙，啊，看一切人事物。你就不会迷了，啊！你的看法、想法叫佛知佛见，啊，跟诸佛如来没有两样。教化众生的时候，有体、有相、有用，啊，这些什么？这些都是一种手段，帮助迷惑的众生就啊，帮助他回头，是手段啊，一定要明了，手段可以用，不能执着。如果对方执着了，这个手段还是有必要的啊。我说慢慢熏习他啊，绝不是一生二生三世五生，每一个成就的都是无量劫来，已经修行无量劫次。啊，没有这样的善根福德因缘，哪有那么容易成就？啊，每一个念佛求生净土的都不简单。过去世没有供养无量诸佛，今生遇到了。只是种善根而已，为什么他不能相信？啊，他不能一教奉行，一根没有拔出。啊，认识不够透彻，他心不能转移。啊。诸佛菩萨，这化身菩萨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啊，他只是劝你，主意是你自己去拿定，佛不勉强人。啊，你造恶业堕三途，佛不会拦阻。
啊，拦阻你会跟你结怨，因为你不了解，你认为他障碍你，啊，谁都不拦阻。佛、化身菩萨决定不会给任何一个众生结怨仇，这个我们也知道，我们要学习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